中奖的概率还是可以的。这是什么玩意儿了？这是蛤子上单，杰打野，你给我玩花花的是吧？哎呀，嗯，得来个试试运气。谢谢娇娇 C37，谢谢蓝恋汉的真爱粉儿。五分之一了啊，还有三分钟。上单蛤子可多了，嗯，看他组啥吧，组 W 可以跟我耗血，组 E 可以跟我耗血，组 Q 可以打爆发，看看他学什么吧。还有两分钟开奖啊！哎呦，黄色的龙虾，看来这是个主意。千万不能让他一直耗我们的血，知道吧？如果让他一直耗我们的血，就正中他的下怀。靠！这人手太慢了 ，Q 没躲掉。哎，不是，这人手太慢了，你知道吧？升级升慢了。谢谢小鱼嘟嘟波和老流氓法海，他自己技能升级升慢了。交什么闪呢？你给我崩了他！可以，有装备呀、啊。好，哈哈，完了，적을처치했습니다아군이당했습니다杀。给我杀蛤子，漂亮！打劫，打劫！没捡着闪现吗？闪现一他，是不是给我追死他？我操，给我追！算了，饶他一命。你这左一是真是没有血性，真是左一，这左一杀戮线不要了，要个屁！这不给他追死，这左一是一点血性也没有。我高低我追死他。他是无意义的，不打了，溜！卡眼儿都挺快，哎，球啊！一级没啥了，太可惜了。主要是他菜了，我急了。真的，他真是菜了。他升到二级，他就升那么点血，他升技能升慢了，升技能升的可慢了。
完事我们着急了，刚好一个闪现没躲掉。他生了，那这不行。哎呦我操！这是要杀我了啊！哎呀，没想到吧，狗眼残弓，打鼻还没了，飞死你！아군이당했습니다回家吧，没法推了。哎，不回家也行，其实。哎呦我操！来来来来来来来！哎呀，他生了，他也生了，看你的了。给枪毙他，漂亮。你怎么也死了呢？阿군이당했습니다。这波蛤子我估计没大，我们可以试试。好闪！你吃我的塔皮，我也吃你的塔皮。直接快速回城吧，我也不跑了。正好这兵线也进塔了，嗯，我也不跑了。내여정은이제시작이야처치했습니다说的好像跑得了一样，我闪现跑不了吗？我能不能跑？我问问你，我能不能跑？我闪现跑不跑得了？能不能跑？能，对不起，给我道歉就对了。勾引他放 E 知道吗？勾引，哎，这人是技能是真不要钱呢，净瞎放，射狗屎的。
哎，差一点点，哎，换了，可以接受啊。有个小兵，我给你记一功。小兵可以啊。完了，他要吃我一血塔了吧？啊，他不吃。传送吃，那咱确实是没什么办法。这个杰应该是去打峡谷去了。嗯，眼儿插的不好，眼儿应该插到峡谷先锋那个位置。咋办呢？我没法推呀，我这位置太危险了。这人挺讨厌呢。他能到我们这个位置说明什么呢？说明这里是有眼儿的。你要吃三郎啊，我给你吃吧。这咋不回家呢？这完了，下路优势这么大，还让人给双杀了，太难了。阿古尼타겠습니다우주리오봉수제압되었습니다现在只能对面的蛤子来带节奏，我们带不了，没办法。因为我们的塔没推掉，看能不能把他塔皮全吃了啊！哎，可以啊！要吃小龙了吧？他们。回家了。내여정은이제시작이야。我们起来了。哦呦，漂亮！把中塔拔了，这波没用我们。当然，他们也确实不应该用我，毕竟这个蓝枪在下路待了这么长时间，确实是不应该用我的，用我才是不对劲的。有红，
大爷的！完了。小贪心是红 buff。哇、wow! 这么高的虚区这波我去下路守哎呦漂亮德莱文哎呦我漂亮漂亮啊给德莱文记一功好马尔扎哈我们能杀 EAWA 平 A 还整了个马尔扎哈出来期待了大哥적을처치했습니다적이더많았으면좋았을텐데아군이당했습니다더블킬看看对面的马尔扎哈在哪儿啊他要来下的话我们就走他不来下我们就继续推反正现在我们已经无敌了哎我觉得啊他还真就不一定能打得过我我们可以小蹲他一手哇、没死掉哎为啥分女不放技能呢划死他给我杀兄弟们来先收割一个这边来来来来来盯住了漂亮我 Q 死他可以下高地小龙不要了要什么小龙来小龙嗯拿吧下路这马尔扎哈我看一直在这带呀挺猖狂啊他凭什么在这里带呢你挺狂啊我一看呢 啊闪现了我得回家了兄弟们我的蟹手出来了
现在德莱文的装备已经是遥遥领先对面了，现在德莱文战斗力是最高的，如果再拖个3到5分钟，啊，不，15分钟吧，10到15分钟，德莱文就不行了，德莱文可能就不行了。哎，还有意外收获，可恶！舅舅，舅舅，这家伙，要杀我？可以杀蓝枪啊！别杀我，我不认识蓝枪。不敢踹吧，这完了，坏事了，兄弟们，可能是要小翻了。可能是要小翻了呀，他们家那个马尔扎哈装备不错。这个马尔扎哈挺厉害呀，怎么突然之间马尔扎哈3件套了呢？3件套的有点快呀，我得找他。내여정은이제시작이야。杀马尔扎哈呀，不杀马尔扎哈赢不了团战啊，这不害人精了吗？啊，快救救，能不能让我动一下？打野呢？这个奥斯卡可接受什么的？叫 Triple Kill。谁 Triple Kill 啦？维恩 Triple Kill 啦，要不就说不好打了。有点乱了，别乱，一乱呢就完了。老乱，别乱。德莱文装备已经不行了，我们说的时间点已经到了，扫一下啊，扫一下，有扫没啊？扫个苗啥的。
活着为人还行，他不出凶哥。上路那波带崩了，龙梅直接反转，你拉倒吧！上路那波带崩，那中路德莱文死了，所以也导致没打过。啥也不知道，还上过那波带风。他们四打四，自己德莱文死了。